DNA 它会被抑制的一个比率，大概50%到60%，它会有反应。那如果是我们把 C 这个病毒拿掉，我们会有疑虑说，那这个 B 这个病毒它会不会又 flare up？ 因为 B flare 是有可能造成脓包性肝炎的，所以我们又去看了一下，那这个 post treatment HBV 的一个 reappearance， 就是它这个 B 这个病毒会不会又跑出来？是会的，大概36%，这个病毒是会跑出来的。但是它虽然会跑出来，不过它的一个这个 ALT 就是 GPT 这些病人的一个 GPT， 在这些病毒会跑出来的病人，其实它 GPT 不会爆肝的，不会很肝这样子，所以它不是一个 significant 的一个 player。所以结论就这个图了，治疗C型肝炎，如果我们把C肝打叉叉拿掉之后，它也能够顺便对 B 肝有一个疗效，所以这个 B。变成更小的这样子，所以就是一石二鸟，你去有 B 有 C， 那我们去治疗 C，B 也会有影响。那会不会引起治疗 C？ 你把 C 拿掉之后 ，B 会不会又 flare up 严重的复发？不会的，不会引起 B 型肝严重的复发。所以有些病人是小 B 啊，变成稍微大一点的 B， 不过是不会影响，有影响的。那这些病人，它的一个 S antigen 的一个 clearance 的话，可以看到，不管是 end of treatment 的或者 end of follow up 的话，可以到 11.8%。那这些病人当中有将近一半，它是会 seroconversion。那怎么样去预测这个 S antigen 的一个 clearance？ 它当然就是它 baseline 的时候，它的 antigen level 小于20的话，是可以预测它的一个疗效。那这边是做一个最后的整理，就是这些有 B 有 C 的病人，你去治疗，当然它的C型肝炎的 SVR 是很不错，我觉得泰普1可以到70%，杜霍3可以到80%，所以是不影响它的对C肝的治疗疗效。那对 B 肝也有它的一个治疗的一个效果，它的 S antigen 的一个 loss， 在post treatment 6个月可以到10%，那 DNA 的消失在 post treatment 6个月可以到5-6%这样子，那会不会又再跑出来？会，有可能，大概3-4%会再跑出来这样子，但是不会引起它的一个很严重的一个负面的 hepatitis。那这边是高场的一个洪医师的一个报告，那报告的结果大概，也是类似的一个结果啦，就是你去治疗，就是在有 B 有 C 存在的情况下，那你去治疗这个C型肝炎，它的成效也是不错。那他这边有提到，他的 follow up 时间比较长，那也可以发现到这些病人你去治疗他，那的确是可以下降肝癌的一个发生的一个机会。就是刚刚提到，他的 SVR 是可以持续的，那他的一个S antigen 的一个 zero clearance， 它是可以一直累积上去的。那这是它的一个 S antigen clearance 的一个累积 cumulative 的一个 rate 的一个表格。那我们如果去看，就 B 来讲，B mono infection 跟 B 加 C dual infection， 如果你去这样去治疗它，用你的费用去治疗它的话，那差别在哪边？如果是只有 B 而已的话，你去治疗它，它大概1年、3年、5年，它的一个 S antigen 的 clearance，S antigen 或者是我们说 S antigen 的 loss， 大概1年会5%，3年、5年会到10%这样子。那如果有 B 有 C 共同存在的时候，它其实6个月就可以到10%，那5年一直累积上去可以到3-4成这样的一个状况。所以我自己的解释是这样子，有 B 有 C 存在的时候，其实你在 C 存在的时候 ，B 已经被压抑了，然后这个时候你又再去治疗，因为 B 是处于一个比较 inactive 状态，然后你又再去用干扰素去治疗它，那其实你 B 的对 B 的一个治疗效果会比较好这样子。那最后稍微提一下这个 ILS8B 这个 single nucleotide polymorphism， 那当然它，这个 ILS8B 它主要是也是一个这个C型肝炎治疗
预测治疗假设的一个很重要的因子。哦，那它在这个 RS 1297960这个位点的一个哦，这个位点 的一个变异哦，有 TT、TC 跟 CC 这样子。那当然，如果你的变异是 CC 的话，你的C型肝炎的效果会比别人好。哦，那当然，东方人就是 CC 的比例比较多，那西方人就是 CC 比例比较少。所以我们在已过的一些，包括庄教授、余教授的一个对一些C型肝炎的病人的治疗，哦，不管第一型、第二型都可以高达70%以上，甚至到95%以上。那就是因为有一个 IL18B， 我们东方的一个比较良好的一个 CC 的一个队友基因的一个表现，那所以它的治疗效果就会比较好。这个图也是告诉我们一样的道理。那如果是genotype 2的一个病人，genotype 2的一个病人的话，跟 genotype 1的病人来看的话，特别是这个 IL28B， 它在 genotype 1的病人的一个治疗的一个预测，可以看得出来它是比较有代表性的一个意义。因为 type 2的病人其实他治疗已经非常好，所以可能 IL28B 它占的角色就有限，但是 type 1的病人比较难治疗，所以它的一个 IL28B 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拿它来作为一个治疗疗效的一个预测。这边大概是这边就跳过去。那这是目前的一个他手的一个膝肝治疗的一个概念。那他这个概念基本上是一个我们所谓的一个个人化的膝肝治疗，那或者是有人讲说它是一个 response guided 的一个 therapy 的一个概念，就是所谓的 RGT response guided therapy 的一个概念。那这个概念它当然是根据它的你在治疗过程中它有没有 response。在第四周的时候有没有这个 VR， 就是快速病毒的反应，如果有的话，那你就只要治疗24周就好了。这是第一型或第四型。那如果是第二型、第三型，如果在治疗第四周有 VR 的时候，那你只要治疗16周就可以了。所以如果治疗当中反应不错的话，其实半年之内就可以搞定这个C型肝炎的一个感染。那这些病人大概占的比例大概在下面，其实，就是他的一个 SBR rate 大概是这样，就是说，如果你是 low viral load， 病毒的浓度不高啊，又 RBR 的话，他的 SBR 其实可以大于96%。那你如果是第二、第三型 RBR 的话，他的 SBR 的比例可以到达98%以上，治疗效果都非常好。那稍微低一点的话，也是可以到75%以上。那有一个stop treatment， 就是有些病人他的对治疗的反应真的是很差，也就是说他的病毒浓度比较高，然后他治疗第四周的时候又没有 RBR， 然后在第12周的时候他又没有一个早期病毒学的反应，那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把它停掉。那当然这些病人是比较少数、比较不多的。那当然未来这个 B C 肝的病人他是不是？就是 B C 肝 co-infection 的病人，他是不是适合用这样的一个个人化去的治疗的准则去套上去？其实这个未来是值得研究探讨的一个课题。那还有就是目前 DNA polysaccharide 已经在台湾上市可以使用。那在国外的报告，当然它在 interferon rebavirin 之外加上了一个这个 polysaccharide oteoglyphivir， 也就是我们所谓的protease inhibitor 的这样的一个药物，它可以让它的一个C型肝炎的 SBR 会有一个很好的一个提升的一个效果。那不过对于我们今天的主题，就是同时有 BC 感染的病人，这样的一个药物，这样的一个 DAA 在未来的 BC co-infection 它扮演的一个角色，那其实也是未来可能研究的一个课题，那目前是还没有结论的。那我们最后来看一下这个在2012年他的举药院士的一个所发表的一个 recommendation， 他的一个治疗准则的一个建议。就是同时有 B 肝，那你同时有 C 肝的感染的时候，你要怎么去治疗它？那第一个就是抽血，抽血去看它的病毒的浓度哪一个比较高明的。
好，如果是 C 比较 dominant 的，那你就是去治疗 C。那你如果是 B 比较 dominant 的，你就去治疗 B。哦，它的一个概念的准则就是这么简单。那这是我们台湾健保的一个 C 肝治疗的一个概念。那简单来说，什么时候 C 肝需要治疗，就是你有验到 RNA 是阳性，那 ALT 只要不正常。哦，过去是要大于两倍，但现在只要不正常，哦，那这样的一个状况下，你就可以使用这个C肝的药物去治疗。那这是台湾健保的一个对于 B 肝的一个治疗的一个准则的一个概念 ，UDI 上面。那这个是另外整理出来的表格，另外整理出来的一个表格。那今天就是很简单的这样带过去，所以。Summary 来讲，第一个就是盛行率，就是刚刚讲过，它的盛行率大概台湾大概可能有20几万这样的一个 BC core infection 的病人。那所以重点就是说，我们在就是要同时去做一个 NTFCV 以及 VS antigen 表面抗原的一个抽血的一个检测。那当我们同时检测的时候，我们才知道他有没有这个共同感染的一个情形，那才能够去帮他做一个后续的一个治疗。那BC coinfection 的话，它是比较容易让，可想而知，它是比较容易肝硬化、肝癌，这是没有问题的。那我们去治疗它，就是治疗，就是那治疗它的一个准则，就是看它偏 B 还是偏 C 哦，那你就去照 B 的治疗，或者是照 C 的治疗这样子。那我们可以看到，在刚刚发表的一些过去的一些研究，告诉我们说，当 B 加 C 的时候，我们锁定 C 去治疗的话，它其实对 C 的治疗的疗效，跟单纯只有 C 肝感染的病人，其实疗效都是差不多的。然后你不止治疗 C， 你也治疗 B， 所以就是一石二鸟。那治疗 B 的一个效果，它的 S antigen 的一个 clearance， 它可以到 10%。那之后随着每年，它可以一直累积上去，可以到达30%-40%。那它 B 肝的一个 DNA 也会被压制住，可以。3x到5x的一个阴性压制下来的一个比率，那最后就是 IL28B， 它其实在这个 BC 肝治疗的一个过程，它扮演了一个举足轻重的角色。那最后就是 DAA 这个时代，这个 DAA 就是 C 型肝炎界的原子弹，一投下去 C 肝就不见了这样子。那它这个 DNA 在 BC 肝这个特殊的族感染的一个特殊的族群，它会有什么样的一个角色？其实是未来的一个研究的一个方向。那会就是要等待学会看之后会不会有一些更 update 的一个发表。欸，那以上是我今天的报告。非常谢谢梁医师的介绍。那前几年在这边大概。讲 B C 肝的那时候，大家叫做什么 ？C 肝的那个topic 比较多啊，所以那个 RVR、EVR 跟 SVR 那个大家都介绍的很清楚。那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对这个 topic 有什么问题？请问梁医师好，刚刚有提到说，如果 B 跟 C 同时感染到。啊，那以哪一个是给当的治疗那个，啊，另外一个就可以不用处理它。当然，那个给当的是怎么样子判别？啊，如果治疗另外一个，啊，另外一个如果说两个都很严重，还怎么样？要怎么办？非常谢谢您的提问。那我先跑到刚刚前面有一张 slide。对，但第一个主要就是当两个在一起的时候 ，C 是为主体嘛，所以大部分这样的病人，我们最后治疗的选择一定是先针对 C 去治疗，哦，这是第一个重要的一个概念这样子。那 C 去治疗也会有一石二鸟的效果去治疗 B。那刚刚有一些像台大刘俊仁教授他的那个 study 的一个 group 已经给我们一个很好的一个报告，就是你
C 加 B 存在的时候，你去治疗 C， 治疗效果不错，跟单独 C 一样好。那它对 B 也有一定的一个疗效，而且你去治疗 B， 它不会很严重的 flare up。那当然有些。有些病人，大部分病人都是 C 比较活性，那 B 比较没有。那有些病人是 BC 同时存在，有些病人是只有 B 没有 C 这样子。那当然只有 C 或者是 BC 同时存在，如果是属于这两个 group， 我们的建议目前还是先治疗 C 的，因为治疗 C， 然后干扰素它就有对 B 有一个压抑的一个效果这样子。那怎么样去判定说？哪一个比较 predominant？ 原则上我们就是抽血，抽它的 HCV 的一个RNA、HCV 的 RNA 跟 HBV 的一个 DNA 这样子。如果以 B 肝来讲 ，B 肝因为一般我们健保的标准好像它在 DNA 如果是2000 IU 以上，我们是比较觉得它是一个 active， 所以通常很多健保的一个。在各它的概念有很多条，那里面几乎看过去的话，大概都是 DNA 2000以上需要投药，所以我们一般的认定是说 B 肝如果是 DNA 是大于2000 IU 以上，我会觉得它是比较有活性。那如果小于2000 IU， 它可能就比较没有那么有活性这样子。那 B 肝我们会去这样的去做判定。那 C 肝一般来讲的话，我们去验 RNA， 它大概是只要你有验到，不管那个数值多少，你就当作它是。有活性的啦，所以 B 肝、C 肝我们会去这样子的做判定。所以有的时候你会发现说，可能B 肝验起来是，假设今天一个病人他 B 肝验起来只有1000多，那 C 肝验起来就是有不管多少，那我们就说他这个是 C 为主，那 B 不是主要的这样子，那我们自然就去治疗 C。那如果今天有一个病人我们验发现C 还有。然后 B 是好几百万，甚至好几千万，那我们就说它是 B、C 都有。那这时候要怎么治疗？还是治疗 C， 因为治疗 C 效果不错，那也顺便 cover B 型肝炎的一个部分的一个疗效。那如果你今天去抽血，就是病人的 NTHCV 是阳性，你去抽血发现，它 RNA 没有，但是抽血它的 HBV DNA 大于2000。等等之类，那我们就说它这个是主要应该是 B 啊，那我们就去照 B 肝的一个 Moment Infection 的准则去治疗。我大概目前以我来讲，我会去这样的一个去判定这样子。好，不讲，哎，所以，那个像我们在治疗，如果你这个长效型的干扰素是你们的三比二说，打 X 是按规定。关于这个部分，我可能要再回去确认一下。我记得是有这样类似的一个 study。B 加 C 的好像我要再去查一下，抱歉，这个可能目前没有办法回答到你的问题。刚第一个问题就是说 B C 啊，那个功能，就因为廖医师那个。你那个时候说，B 跟 C 看哪一个是 dominant 就治疗哪一个。啊，万一是说 B 是 dominant 的时候，这个刚刚最后的，你最后还是要用 interferon， 因为我们现在 B 的治疗是 oral 的比较多。那如果说 B 跟 C 是同一位性，但是又是 B dominant 的时候，最后还是用 interferon， 还是要用那个 oral。那如果都是要用头了，那就不用那个廖医师那一张的 B 跟 C 要看哪一个 dominant 治疗 dominant， 那就不需要这一张，是不是？所以说，如果 BC 是 B 是 dominant 的时候，你要用 ORA 还是用头了去治疗？了解，就是我了解。因为我目前有请教本科的学长，好像如果是我们科的话，可能会还是先去治疗期看看这样子，先去治疗期。如果是一个临床上会去这样做这样的一个选择，但是像刚刚李师长提到的，如果是感觉 C 它的病毒浓度
没有这么高，但是可能 B 的病毒浓度很高很高，好几百万几千万，那这时候是不是我们先去治疗 B？ 哦，这个问题我可能要再回去讨论一下。因为就是因为廖院长，廖院长那一张 slide 才会让我们去想说，又跟我们一般治疗，因为反正都是治疗 C 嘛，就是阴的会让下去。对。那就是不需要是知道哪一个，不是说不是这样，我们是知道哪一个是dominant，但是在治疗上还是一个态度，就是治疗实验。对。对，可能就是最后的这一个该奈的一个建议。哎，他那个dominant的那一张。对，就是他写的是很简要的一个。哦，这个。对，就是决定哪一个是dominant。那就不需要了，还是因为最后还是要 intervention 的治疗。对，就是目前我们自己的病人，就是我刚刚讲，如果我们验到这个病人只要有 C 的 RNA 验得到，然后 B 超过2000，超过2000我们就视为他比较 active， 不过超过10000，有些人都超过10000，有些人超过2000，那这样的状况下，我们还是会反正只要吸验得到，我们还是会先选择去治疗吸。目前我个人请教本科的一些老师们，大概他们的会是这样的一个建议。那刚刚理事长说到一个状况，就是吸验起来是有，但它可能不是很高，但是 B 非常的高。那这时候是不是我们直接用 oral 的这个 NTHBV， 它这样治疗的效果怎样？这个我想，这个一定是未来的一个热门的研究的一个主题。那期待我们台湾的各大医学中心的一些老师们，看有没有针对这样的一个特殊的一个病人的族群做一个研究，要进一步的发表这样子。不知道大家还没有什么问题？我应该有要稍微先，我们不是那科的，我们那个实验室哦，我会分肝炎区跟非肝炎区的，一般我们。像比如我，如果是 NTHBV 阳性 ，NTHBV 阳性的话，我就留在肝炎区域这样子。对，可是发现事情，有病区测试阳性，都在侦测，变阴性的，但是我们再去测它的 LRO 也是侦测不到。对，你就说应该什么？就相信 viral load。LRO， 所以相信一开始的 NTHBV 啊 ，NTHBV 的阴性。就对，或者是说他一开始真的是阳性，可是他的 NTHCV 是阳性没有错，只是他当时可能就已经没有那个 virus， 这样他只是就以前有感染过，然后后来好，那只是他的 antibody 还留着这样子。因为那时候在车，他的 antibody 又变阴性了。对，就是他好像有一个 zero conversion 这样子。那如果是我去解释的话，我觉得可能这是一个 acute C 的一个感染。那他一开始是阳性，然后他自己把这个病毒清除掉之后，那他的 RNA 也没了，然后 antibody 也没了，这样子。我会去解释这样的一个 case， 如果要我来解释。因为我曾经请教过我们北医的张飞医生，他就说啊，因为 HCV 的变异治疗，治疗到后面也是侦测不到。但是 antibody 有了嘛？他是 cure 了嘛？还是你说，假如我一个新生病，他是吸肝，我知道他吸肝，知道他的肝肉变得真正不到的时候，对，我可以把它接回正常去吗？个人觉得应该是可以，个人觉得应该是可以。就是说，这类的病人，我们如果去治疗，他治疗到好，就是治疗到我们验不到他的 hcRNA 之后，有些病人他还是会 hcv nthcv 还是会阳性的。有些病人，但是你去验他的 RNA， 他是已经没有，那没有我们就当做他是治疗好了。但是有些病人他后来又 reinfection， 那可能又 positive 这样子。所以只会 reinfection， 不会说有 recurrence。recurrence 可能会，但是目前有的时候在讨论到这样的一个议题，有时候我们会用 reinfection 去解释。有的时候，当然我们会去验他的 genotype， 看他原先的 genotype 跟后来你。HCV 病毒跑出来的 genotype 是不是一样？如果是不一样，那你就可以说它是一个又感染，或者它怎么样又感染。那有些是真的 recurrence 这样子，对，可能会这样去做判断。还有没有疑问？没有的话，那我们今天谢谢大家。